好，继续咱们的课程。那下面呢，咱们来一个一个讲，一个一个讲这个它的这个东西。第一个讲什么呢？第一个讲 DAD，啊，第一个讲 DAD，DAD 叫什么？叫重复地址检测，叫 duplicate address detector 或 detection 都行，这个没问题哈。好，那。DAD 一般在什么情况下会工作？两种情况：第一，当接口 no shutdown 的时候，当接口在 no shutdown 的时候会进行 DAD 重复地址检测，对吧？就是一个接口 up 起来了。第二个呢，当接口呢在进行无状态自动配置的时候。会进行 DID 检测。当一个接口呢，它的地址在进行无状态自动配置的时候，会进行 DID 检测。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就以两台路由器来举例啊，两台路由器来举例，简单一些。不管是串口还是以太口，它都会有 DID 检测啊。不管是串口，比如说这是 R1，这是 R2，对吧？那这个接口，我们给它配上一个2001冒号冒号一杠64，可以吧？啊，哎，对了，就是 linkLocal 地址哦。还记得我们那天讲这个 linkLocal 地址，linkLocal 地址是不是自动生成的呀？对不对？它自动生成是根据什么东西来生成的？是不是根据 MAC 啊？根据 MAC 来生成的吧？根据 MAC，它最前面是 F180 冒号冒号，对吧？后面有64位拿 MAC 地址的48位，再加上15个1，1个0，对不对？变成了什么？我们的 linkLocal 地址。但是有一个问题哦，串口的 linkLocal 地址是怎么来的？串口的 linkLocal 地址是怎么来的？对，另外还有一个就是 linkLocal 地址啊，linkLocal 地址在一个路由器上面不同接口 linkLocal 地址能不能一样？啊，一个路由器上面不同的接口 linkLocal 地址能不能一样？哎，在讲这个 DID 之前，我先把这个 linkLocal 地址这个好几个东西再那个看一下。比如说，你看我有一个以太口，对不对？我再有一个串口。什么 S2 杠零口，这边 S1 杠零口，对吧？那他们的 linkLocal 地址可不可以是一样的？好，R1 show IPv6 interface 以太零杠零啊，没有，interface 以太零杠零口 no shutdown IPv6 enable，对吧？S1 杠零口 no shutdown IPv6 enable。S2 杠零口 no shutdown IPv6 enable。好，那我这边呢，我把 S1 杠零口给 no shutdown 掉。啊，S2 杠零口给 no shutdown。好，你看一下啊，show IPv6 interface 以太零杠零口，我们这个都知道是怎么来的，对吧？这个呢是根据什么 linkLocal 地址，啊，不，根据 MAC 地址拿过来，前面24位，后面24位，中间插入 FFFE，对不对？然后呢，把第七位从前往后数第七位，原来是一的变成零，原来是零的变成一，就没问题吧？OK，好，然后的话呢，我们来看看串口，这个串口它的 linkLocal 地址，首先串口有没有 MAC 的？是没有的吧？哎，你看它们两个是不是相同啊？相同吧？相同的啊。然后呢，show IPv6 interface S2 杠零口，S2 杠零口这个地址是不是又相同的？又相同了吧？我们 show 一下啊，show IPv6 interface 竖杠 in 这个 F180，看一下，你看三个接口的 linkLocal 地址是不是相同的呀？是相同的吧？哎，是什么意思啊？首先
串口它本身是没有 Mac 的，对吧？串口本身是没有 Mac 的。那没有 Mac 的话，这时候它在自动生成 linkLocal 地址的时候，是拿你这台设备上第一个端口，也就是所谓 base Mac，就是你第一个那个端口的那个第一个以太口，或者说你的 base Mac，应该说啊，可能是 base Mac，要不然就是第一个端口，它的这个叫什么？就是 MAC 地址作为什么？作为串口生成 linkLocal 地址的这个依据啊，依据。它并不是说我跟以太口一样，不是这么说的。你看啊，比方说我以太口配成 IPv6.address.f180:\1 linkLocal 啊，你 show IPv6 interface 竖杠 in f180 啊，你看这时候你看只有一个以太口改了吧？其他的串口有没有改？其他串口是没改的，对不对？那说明呢，串口它并不是说跟以太口一样，而是拿以太口的那个 MAC 来生成它的 linkLocal 地址，这能听懂意思吧？来生成它的 linkLocal 地址。还记得我给你们记 linkLocal 地址的时候记过一句话，我给你们记 linkLocal 地址的时候记过一句话，这句话是讲的是什么意思？来，赵卓，赵卓你记没记？啊，说一下。对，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现在不是有以太口吗？对不对？不是有以太口吗？只要在我这个以太口链路上没有设备，它的 linkLocal 地址跟我一样，没有设备 linkLocal 地址跟我一样，那说明什么情况？那表示，OK，我这个地址就能用。能听懂意思吧？啊，我这个地址就能用。好，那这条链路上又有很好几台设备，又有好几台设备。那只要他们的 linkLocal 地址跟我不一样，是不是也可以啊？那这时候我这个接口和这个接口的 linkLocal 地址使用同一个行不行？比方都使用一，你是二，他是三，在这边你是二，他是三，他是四，行不行啊？没有问题，就是说它确定的是一条链路上没有人跟我一样就可以。而不是说像我们这个 IPv4 地址啊，这个接口的 IP 和这个接口 IP 永远不能一样，能听懂意思吧？啊，它不是确定什么？第二句话是什么？第一句话是什么？用于表示一条链路上唯一的设备，是吧？一条链路上唯一的设备，只要这一条链路上没人跟我一样就可以，能听懂意思吧？而不是表示什么？对，不是表示一台设备上唯一的链路，我们这几台、这几、这这几条链路都是我这个设备上面的链路，要不要唯一？哎，不需要这个，能听懂吗？它唯一是确定在你这条链路上跟别人没有冲突就可以，而不是说你非得在一台路由下面这三个地址非得不一样，这能听懂意思吧？啊，我们。这个呢是跟同链路上面其他设备来进行比较的，听懂了吧？啊，跟同链路上其他设备来进行比较，啊，这个 linkLocal 地址就干这个用了。那如果说同链路上有人已经用了这个地址了，那我还能不能用？如果同链路上已经有人在用过这个地址了，还能不能用？那就不能用了吧？这个能理解哈？OK，行。那 linkLocal 地址就这么多，那咱串口呢也讲了一下，啊，串口也讲了一下。